个来一个验证一个地方，我们看一眼啊，验证什么东西呢 ？VI04 不初始化的数组值为多少？看一下，哦，这个名字又没写好了。好，现在来看一下，然后我在下面来写一个，现在我写一个 int 的 A10， 我有没有初始化？有没有给它赋值？没有，那接着我现在写，好，现在说一个，就关于一个叫做 for 循环，有些你发现一些书本我不太想讲这一个，因为后面 C 加加也会讲。现在你发现我们 C 加加C 语言有个叫 C99 吧，或者 C98 那种已经支持直接在里面定一个这么一个变量了，你看像 VC6.0 同样不行，然后也就是说这种写法有些编辑可能是不可以的。好，下面在这边 I 小于，我先写一个，以后我都不写这种，小于多少10哎加加，然后下面在这啊，那我来一个是什么呢？我打印它的元素的值，摆放号 D， 逗号后面写一个是 A 多少，按了吧，后面来一个换行符，没问题吧？就是说我第一个数组我没有初始化，没有赋值，就给它一个打印了嘛。好，给它打印之后，那接着来一个 GCC04， 然后在这啊。我们的这个编辑很特别一个地方，有时候你需要有一个参数可以 C 加那个叫做 std， 我看这是用加还是用等于 C99， 还是 std， 应该是加还是等于啊，赋值，它后面是可以，这个选项我具体忘了，这个它是干嘛呢？它是可以C99 是我写错了一个，应该大写了吧，也没有，就是说我们这个编辑它是可以，有时候编译的时候你是可以加一些选项的啊，具体哪一个我回去查一下，就有时候你可以指定它，你用哪个标准来编译啊，有哪个标准来编译 ，std 是叫什么？我回去查一下，具体我很久没用这一个选项了啊，只要在这不用管，现在能编过，那说明那种写法它本来就支持了吧，它本来就支持了。好，接着我们在这啊，那我们在这里面的话，整完了之后，那我看一眼它的值是多少了吧。回到这里，什么随之数了吧，所以要注意不初始化是随之数了，有些人说老师不是啊，我明明这个是零啊，零是不是随之数的一种，所以你要注意一个地方，不初始化也是随之数，包括我们的变量啊也是不初始化是随之数了。好，这里面有个这么一个结论，大括号内部的变量或数组，然后不初始化，然后接着它是什么呢？它是它的值为什么随机数，就这么一个为随机数。好，现在呢你自己可以验证一下啊，我们休息10分钟，然后等会我们再来学习啊。